太子选妃，四品官员加嫡女皆要进宫选秀。长姐不愿意入宫，便在我未婚夫萧燕面前哭泣。阿爷，我真的害怕，深宫寂寞，我更不愿意与人共侍一夫。你帮帮我可好？婴儿胆小，又有倾国之貌，若入宫选秀，必然入选。你不一样，你样貌清秀，在贵女中毫不起眼，绝不会被选上。你放心，等你落选，我们的亲事便提上日程。原来他还知道他是我的未婚夫，而非嫡姐的呀。但他不知道，上一世我入了宫，因为长姐得罪过的叶小姐入选了太子妃。要怪就怪你那好嫡姐，本宫动不了她，难道还动不了你？他特意求皇后将我留牌子，在宫中百般折辱搓磨我泄愤。我写了书信给父亲和萧燕，求他们救我。长姐怕我归家，故意将书信烧毁，眼睁睁看着我被活活折磨死在了冷宫。而长姐嫁给了萧燕，夫妻恩爱，儿孙满堂。好，我替姐姐入宫。这一次我会成为嫡女，会让沈婴儿后悔让我顶替她入宫。阿爷，我真的很害怕，我不会勾心斗角，不会争宠，我更不愿与人共侍一夫。阿爷，你一定有办法的，是不是？你帮帮我。阿丽，别哭。为什么当初与靖远侯府定下婚约的人不是我？这样我就不用入宫了。阿爷，明明是我先认识你的。大小姐怎么能这样？当初靖远侯夫人上门求娶，明明是她嫌弃侯府落败不肯嫁，这才把亲事推给了小姐您。如今见世子争气，侯府重获皇上重用，她便又眼红了，三番五次在夫人面前抱怨，说什么长幼有序，她未定亲，婚事怎能许给妹妹？阿丽，你哭得我心都疼了。放心，我会想法子护着你，不让你入宫的。阿燕，沈家只有2个女儿，我不去就只能要真儿入宫了，你舍得？真儿相貌普通，入宫也不过走个过场，不会入选。你不一样，我不能让你冒险。小姐，侯爷怎么能这样？你才是他未婚妻啊！他居然为了大小姐要送你入宫，万一你中选怎么办？大小姐害怕宫里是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，难道小姐就不怕吗？我怕不怕，根本无人在意，他们在意的永远只有嫡姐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选秀之际，则沈家嫡女沈明征3日后入宫参加炫秀大典，不得有误，钦此。沈二小姐，接旨吧。臣女领旨，谢主隆恩。征儿，你姐姐胆子小，身子又弱，入宫她实在受不了。那吃人的地方，你姐姐如何待得？你入宫应该也不会中选，不过走个过场，别害怕。母亲也知深宫是吃人的地方，姐姐待不得，难道我就待的？妹妹，是我不好，我那日和阿婉说我害怕，想必是她求了情。如果你实在不愿意去，姐姐入宫便是，不过一死。胡说什么？圣旨已下，岂能更改？上一世我就是这样被哄着送进了宫，从此惨死在宫中，再也没有沈家人过问一句。这一世我绝不会再重蹈覆辙。既然圣旨不能更改，那我自然愿意替姐姐入宫。只不过母亲，皇上有旨，是嫡女入宫选秀，而我是个庶女，庶女顶替嫡女，这是欺君之罪。你不说他们怎么会知道？少拿这些来吓唬我！
宫选秀的皆是京中贵女，姐姐多少会有人认得我，知道我是沈家庶女。而且我每次同你赴宴，你跟大家介绍我时，不是大声地告诉过所有人我是庶女出身吗？诸位姐姐见笑了，这是我府上的庶妹，没见过什么世面。嫡姐赴宴最喜欢带着我，把我打扮得跟丫鬟一般，好衬托她高贵的身份和倾国之貌。入宫后认得我的人肯定会说出我的身份，到时候沈家就是欺君之罪，罪当满门抄斩。幸亏有他的炫耀，否则我后面的大戏可不好唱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将你记在我的名下，升为嫡女，这样大家都没话说了。对外只说你出生便记在我名下，不过是你姐姐爱争宠，才故意贬低你，说是庶女。她怎么能是嫡女？她怎么配？她不做嫡女，那便只有你入宫，你愿意入宫吗？不过一个嫡女名分，给她又如何？相比起入宫，母亲宁可姐姐背上善毒的名声，真是不易啊。多谢母亲，真儿愿意替姐姐入宫，只是怕嫡庶有别，有人心有猜疑。入宫前，母亲还是将族谱也改好才行。我会与你父亲说，明日便开了祠堂，将你记在我名下，到时候就天衣无缝了。不过入宫走个过程，到时候出了宫，找个由头再将她改成庶女才好。想将我改嫡为庶，不可能。这一次，我会让你后悔要我顶替你入宫。叶明珠是嫡姐的死对头，两人同为京中贵女，互相争名已是常态。嫡姐得罪她甚多，所以在上一世，叶明珠被选中做太子妃后，求皇后将我留了牌子留在宫中，以折磨我为乐，来为自己泄愤。叶小姐命多好，偏在选秀当天救了那脑子不灵光的三皇子，这才被皇后看中，当上了太子妃。什么命好？三皇子根本不是失足落水的，原就是他叶明珠推下去的。皇后是误会了。这一次，我可不会让你得逞。那白痴三皇子弄脏我的衣裙，本小姐等会儿怎么见人？去，把那傻子哄过来，叫他站在这里，我非得出这口恶气不可。是，小姐。殿下，你站在此处，我去拿糖给你吃。好。傻子就是傻子，敢害我出丑，给你一个小小教训。救命！瑞儿在哪儿？来人啊！三殿下落水了！来人！醒了，沈小姐醒了。好孩子，是你救了我的瑞儿，差点连小命都没了，还好醒过来了。都是下人没看好他，让他在湖边玩落了水。沈家女得了皇后青眼，马上要飞上枝头变凤凰了。怎么这么巧？三殿下在湖边玩，偏巧就落了水。沈小姐在御花园散步，
偏巧就走到湖边救了人，时机都是刚刚好。确实有些巧合，莫不是沈小姐故意为之？搞不好三皇子的落水都是有人设计陷害的。母后，是有个穿红色裙子的姐姐推我落水的。瑞儿没有胡闹，不是自己掉下去的。什么？是什么人敢害我的皇儿？来人，给我狠狠的查！查出来看是谁干的，本宫要扒了他的皮！今日在御花园的人都是京中贵女和一些宫女，宫女服饰是青色，而贵女中穿红色裙子的，不就她叶明珠一人吗？三殿下，你不能胡说！我什么时候推你落湖？皇后娘娘，三殿下特殊，她的话怎么能信？她一定是害怕是看错了。沈明姐穿的是粉红色的裙子，三皇子恐怕是说错了。三殿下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推你的是穿粉红色裙子的姐姐吧？我没有看错，母后最喜欢红色，瑞儿认得红色，就是你身上这样的。母后，推我的人身上有茉莉花的香味，瑞儿不喜欢那个味道。来人，搜一搜叶大小姐身上的荷包香囊。不是我，皇后娘娘，你怎么能听一个傻子的话？放肆！敢侮辱皇子！娘娘，叶小姐身上确实有个荷包，里面放着茉莉花的香片。好大的胆子，叶明珠，你敢谋害皇嗣！求娘娘饶命！臣女没有想害三皇子，只是想和他开个玩笑。他今日弄脏了臣女的裙子，臣女只是想让他在湖边洗手，没想到三皇子却掉了下去。三殿下身边自有宫女服侍，叶小姐若只是让她净手，何须亲自将她带到湖边？你让她在湖边洗手，那你人呢？便任由她一个人在岸边站着？母后，儿臣不是故意弄脏她的裙子，我只是不小心撞到了，可是她还推倒了我。还有个姐姐叫我在湖边等着，说给我糖吃，结果这个红衣服的姐姐便将我推落了湖。来人，将叶明珠拖下去，夺去选秀资格，杖责30，押入天牢，等禀明皇上再做处置。皇后娘娘，是沈明基害我，他处心积虑进宫是有图谋的，他是沈家庶女，他欺君罔上，娘娘明鉴啊！娘娘明鉴。臣女自幼记在嫡母名下，族谱上写的明明白白，一直是嫡女。可是，如若嫡长女未无婚约，入宫的要是嫡长女才对。沈家怎么会让你这嫡次女入了宫？我记得你长姐沈婴儿还未有婚约，此乃家丑，本不该道与外人知晓。因为嫡姐看上我的未婚夫婿，与他私定了终身。父亲大怒，说他德行有损，不配为嫡女，将她从族谱中划为庶女。沈家大小姐怎么能做出这种事？所以沈家的嫡女如今只有臣女一人。如若娘娘不信，可传臣女的母亲入宫询问。选立太子妃关乎国本，嫡庶有别，传沈家主母即刻进宫。母亲，叶明珠只认我是庶女，若想沈家不犯欺君之罪，您需照我的话说。记住，如今沈府唯一的嫡女只有我。臣妇阮氏参见皇后娘娘。沈夫人，刚才有人指认说你的女儿明悄并非嫡女，而是庶女顶替入宫，此事关乎选秀规制，本宫需问个明白。
回皇后娘娘的话，此事说来惭愧，臣妇的长女沈因儿与靖远侯世子私相授受，私定了终身。此事有辱门楣，夫君得知后震怒不已，为让她长些教训，已将她从嫡女化为庶女。如今沈府唯一的嫡女只有沈明正。我就知道本宫的眼光不会错。沈明琪救了本宫的皇儿，又出身名门，知书达理，传本宫旨意，今选沈明琪为太子正妃，则即日完婚。谢皇后娘娘天恩。沈因儿、萧燕，这份大礼你们可接吻了。母亲，你怎么能说我是淑女？我以后还怎么出门见人啊？我明明是沈家的嫡长女，你怎么能说这样的话？明明我才是你最疼爱的女儿啊！是你，一定是你在宫中说了我的坏话，是不是？你记恨我让你入宫，所以故意害我。父亲也这么想吗？今日我在宫中救了三皇子，皇后还夸父亲家教好，可是嫡姐得罪的贵女太多，每个人都认出我是沈家庶女，说为何嫡长女不进宫，却派了庶女入宫，是蔑视皇恩。我为了沈家不被冠上欺君之罪，才说你被降为庶女。若非我机灵，如今只怕抄家的人都上了门，你还想锦衣玉食，在这里怪我夺你嫡女之位？住口！分明是你！够了！沈因儿，不愿意进宫的人是你。既然是你惹出的事儿，你妹妹替你进了宫，如今选为太子妃，是大喜事儿。将你降为庶女，也是为了保沈家平安。从今往后，全府上下不能有说漏了嘴。因而从现在起，就只能是沈家庶长女。父亲，这关系着沈家满门性命，只怕有心人会查。父亲，做戏要做全套，族谱要尽早改了。若宫中来人查看，看到姐姐在族谱上还是嫡女，那可是抄家灭族的大罪。来人，去请族长马上开了祠堂改族谱。母亲，女儿是你的嫡长女啊，你怎么忍心？母亲，如今大家都知晓姐姐是庶女，再过几日宫中会有礼官来下聘。你的意思是，若看到未来的太子妃住着还没有一个庶女的院子大，会不会怀疑什么？你说的有理，来人，快把大小姐的院子腾出来给二小姐住，把大小姐搬到听竹轩去。不许搬！谁敢动我的东西？那是我的院子！姐姐，怎么办呢？如今满京城都知道你是因为抢妹妹夫婿德行有失而被降为了庶女，若是萧燕不肯娶你，只怕你就只能送到家庙里去了。绝无可能！阿燕一直心悦我，只要我点头，她怎么可能不娶我？哦，是吗？我倒要看看萧燕知道我封为太子妃后，会不会高高兴兴地娶沈婴儿过门。
正儿，你怎么会封为太子妃？我说过，只要你落了选，我会即刻上门提亲的。我们是有婚约的。侯爷，你当时用了手段把我的名字放进入宫选秀名单里时，难道没有想过我会被选中？你没想到我选中了怎么办？我是否会要在宫中孤独终老？会不会受不了深宫的勾心斗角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万一中选，你口中的婚约怎么办？你没有想过，因为你只担心姐姐入宫被选上，你心里从未担心过我。你想着我非倾国之貌怎么会选中，对不对？你心疼姐姐娇弱，可你从未想过我会不会害怕。我昨日在宫中和皇后娘娘说了，姐姐与你情投意合，私定了终身。我替姐姐入了宫，姐姐正好娶入侯府，不是正合你意吗？你终于可以照顾她，一生一世，不怕她吃苦，也不怕她受委屈了。上一世，你们看着我在宫中惨死，却夫妻恩爱，儿孙满堂，幸福了一辈子。这一次，我成全你们，我要看看你们还能不能恩爱到白头。不是这样的，我只是把她当妹妹照顾，我并没有说要娶她呀。我要娶的人一直是你啊！我当初让你替婴儿入宫，只不过是权宜之计。我想好了，到时候选秀时安排了你站最后，我都打点好了。你打点好了，可人算不如天算，我如今已是皇后钦点的太子妃，侯爷，太迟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我明明都准备好了一切，只不过走个过场。是啊，在你眼里，只要姐姐不想的，都是我去替她走个过场。以后，怕是不能再替姐姐了。还祝侯爷和姐姐举案齐月，白头到老。你与姐姐的事已上达天听，若靖远侯府不想让皇后知你用了手段帮姐姐逃过选秀，犯下欺君之罪，侯爷也只能咬牙认下这婚事。毕竟这一切都是你亲手操持的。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明明我都算好的。真是自作自受，当初算计大姑娘的时候，哪想到有今天。嘘，快晋升，往后咱们可得敬着太子妃娘娘了。上一世，他们看着我在宫中惨死，却夫妻恩爱，儿孙满堂，幸福了一辈子。这一世，我成全他们，我倒要看看，他们还能不能恩爱到白头。你替我和父亲说一下，结果把结果变成我不要当庶女。阿爷，你帮帮我好不好？要不你哄哄明章，让他在皇后面前求情，让我恢复嫡女身份好不好？父亲居然开了祠堂，将我降为庶女了，我以后还如何有面目出门见人？听说沈一儿那事儿了吗？她母亲在皇后娘娘面前亲口承认其与靖远侯私相授肉，如今已被沈家被划为庶女了。真是不知廉耻，抢妹妹婚事也不嫌害臊。那靖远侯难道就是什么正人君子？明知是怡姐，却不知避嫌，与沈因儿举止亲密，私相授受，现下满京城都在说他德行有失呢。听说沈因儿在家闹得厉害，又哭又摔的，沈夫人没法子，今日一早备了厚礼，亲自去靖远侯府商议婚事了。闹成这样还敢登门，可如今满城风言风语，侯府又不傻，这婚事怕是不会赢。
我们家原本口头之约定下的是明争，如今明争做了太子妃，我们不能跟皇家抢人，这婚约也就作罢，何必再强求姐姐嫁进萧家？他们不合适。侯爷与嫣儿青梅竹马，倒比和明争在一起时更好些。难道就因为嫣儿如今是庶女，夫人看不上她吗？你也知她从小是做嫡女养大的，教养是一等一的。我当初要定明争还是庶女，你就该知道我们萧家在乎的不是嫡庶。明争是庶女，我们照样求娶她为正妻。但是沈嫣儿，恕我言，她骄纵任性，自私胆小，实在不是做高门宗妇的好人选。若你们嫣儿坚持要嫁过来，可以，但是只能为贵妾。靖远侯夫人这个位置不行。母亲，嫣儿自幼娇养，哪里受不了做妾的气？她是贵女出身，应该正妻之礼迎娶。她若是贵女出身，有嫡长女的教养，就不会做出与自己未来的妹夫拉扯不清，日日与你哭诉纠缠不清的事。她懂不懂一丝廉耻？懂不懂避嫌？自私自利，毫无世家礼义，这样的人如何配当萧府的主母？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你若要娶她，便只能是妾，否则我绝不同意她入萧家门。你以为你做了太子妃便不得了了？母亲已去靖远侯府提亲，很快我便是靖远侯夫人。到时候你在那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，我看你能得意多久。但是我可以做靖远侯夫人，有阿言宠我爱我。妹妹，你怎么和我争？你只能和一堆的女人争一个男人，这样的日子你慢慢过吧。大小姐，不好了，夫人回来了。听说靖远侯府答应了夫人提的两家的婚事，且呢……混账！靖远侯府答应了婚事，这是天大的好事，你乱叫什么？可是萧老夫人说，若大小姐要嫁，只能进萧家为妾，而非靖远侯夫人。他们家听说商定了大理寺卿家的顾大小姐，过几日便要下聘了。不可能！原来姐姐要做妾啊！这绝不可能！我去问母亲。母亲，你不是答应过我，会让萧家娶我做正妻的吗？嫣儿，萧老夫人说，你若想进萧家的门，只能做贵妾。靖远侯夫人的位子已经定了大理寺卿家的顾大小姐。妾，我不做妾，我是嫡女养大的，怎么能去做妾？父亲，您去跟萧家说说，让他们娶我做正妻。阿言他喜欢我的，他不会让我做妾的。你抢妹妹婚事在前，与你未来妹夫私相授受在后，满京城都知道你是什么人了。除了萧家，还有谁会来提亲？要么嫁进萧家为妾，要么去家庙青灯古佛了此一生。我不要去家庙。做妾便做妾，我嫁就是了。但我有一个条件，
太子下聘那日，萧燕也必须来下聘。就在同一天，我绝不能比沈明真矮了一头。太子哥哥被父皇派去办差，来不及赶回，母后让我替太子哥哥来给嫂嫂下聘。太子哥哥派人捎了口信，说等回京再来见嫂嫂。太子殿下对太子妃真是极好，居然叫了一母同胞的三皇子亲自来下聘，这可是天大的脸面。有什么了不起？我的阿燕也会给我最好的。大小姐，靖远侯府来下聘了。是阿燕来了，我去迎迎。侯爷没有来，是靖远侯府的管事来的。老夫人说了，这是按京中纳契的最高彩礼给的，还请大小姐收好礼单。阿燕怎么不亲自来？她答应过我会亲自来下聘的。这侯爷今日事务繁忙，听说今日也是靖远侯给顾家下聘的日子，肯定往顾家去了，怎么会亲自来一个妾室家下聘呢？阿燕不会的，她怎么会在今日去给别人下聘？她明明最喜欢我，她不会如此羞辱我。瞧瞧，之前还非得抢妹妹婚事呢，如今正妻变妾室，下聘人都不来。这就叫报应。他还真当靖远侯是什么痴情种，不过玩玩罢了。哪里拿得出这些嫁妆来？嫣儿的嫁妆倒是备好了，可是征的嫁妆不如少一些。太子送来的聘礼，你居然敢放在嫣儿的嫁妆里，你是不是疯了？那是太子聘礼，你给一个做妾的女儿做嫁妆，你是嫌沈家活得太久了吗？你是不是要沈家满门抄斩才满意？可是嫣儿做妾本就是委屈，不给她多些嫁妆傍身，她可怎么办？父亲，不要为了女儿与母亲生气。姐姐是长姐，她先挑嫁妆是应该的，女儿不敢有怨。只是这聘礼单子是有官府登记在册，若是到时候太子皇后娘娘或是皇后娘娘问起，女儿怕不知如何作答。你是嫡母，把东西全备给自己的女儿做嫁妆。你要知道，明姬可是要嫁入东宫的，你要让人如何议论你？把明姬的聘礼全还给她，还要为她准备好嫁妆。若你准备不出来，便把掌家钥匙交出来，我自会安排人为主持中居，操持太子妃出嫁之事。你若是担不起这担子，到时候太子妃出嫁，你也不必出面。老爷，我是嫡长女，那些本该是我的。凭什么全放在他的名下？靖远侯府刚派了人来传话，要入门的正室夫人顾氏嫁妆只有60台，侯府说了，你不能超过30台，不能夺了正室夫人的面子。母亲只能为你备30台嫁妆，让侯府挑不出刺来。从古至今，妾不能超过妻，这是礼制。嫣儿，你既然要嫁给萧燕，你得认命。这5000两是你压箱底的钱，也是你的底气。
在东宫要用钱的地方还多，日后若有难处，只管给父亲传话，父亲一定会助你。还要你日后在太子面前为父亲多说些好话才是。女儿明白。我堂堂沈家嫡女，竟要这般偷偷摸摸出嫁，连半分体面都没有。沈明正，这笔账我记下了，属于我的东西，我迟早都要拿回来。为什么不走正门？姨娘说笑了，妾室进门从来都是走角门的，正门那是正室夫人才能走的。侯爷在正院迎亲，姨娘千万注意，不可随意走动，以免冲撞贵客。侯爷今日不能来姨娘房里，姨娘早些安置吧。阿爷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夫人，请喝茶。沈姨娘，以前闺阁中我也知道你的事，不过既然进了侯府，日后你安分做个姨娘，我也不会薄待你。但是你若想勾心斗下脚，大可不必。你要知道，妻是主，妾是物件，若你不听话，我便能将你发卖了。婴儿，顾氏是个温良大度之人，你要乖乖听话，安分守己，日后也会与你生下一儿半女，也就有依靠了。阿爷，放肆！当着众人的面直呼夫君名讳，毫无体统。念在初犯，我不罚你，再有下次，家法伺候。婴儿，夫人温良大度，你该乖乖听话，安分守己。走吧，去给长辈请安。阿朱，你说我是不是做错了？我怎么会沦落至此？怎么会做了妾？怎么会做了妾？我本是沈家大小姐啊！侯爷，明日是3日回门的日子，我想回沈家看看母亲。正好，明日我要陪夫人回顾家回门，不能同你一道，你自己回去看看吧，也算是替我给岳母问个安。可是我夫君不陪着，旁人会怎么看我？婴儿，夫人是正室，我自然要先陪她回门。你是妾室，我与你单独回府已是体恤，旁人不会说什么的。沈明正，哎，瞧瞧太子殿下这排场，整条街都是皇家侍卫。
方才下马车时你是没看见，太子殿下一路扶着小姐的腰，生怕她磕着碰着。你瞧，大小姐一个人灰溜溜的从侧门进来，那边帮太子陪着二小姐回门，整条街都封了。靖远侯毕竟得陪正头夫人回门，妾室嘛，哪有什么回门的体面？能让他回来看看就不错了。在东宫吃得可惯，太子殿下待你可好？这气色比在家时还好呢。小姐，咱们不进去给夫人请安吗？母亲眼里现在只有她这太子妃，我进去做什么？不若去花园转转。今日也该是婴儿回门的日子，他怎么还没来？太子妃，夫人，不好了！大小姐在花园拦住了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太子正在发火呢。知道了，叫上几个人，随本宫过去。太子殿下，我是沈婴儿，是沈家的嫡长女。这次入宫选秀之人本该是我，是沈明征抢了我的位置。殿下，我才是真正的嫡长女，妾身愿意入宫侍奉殿下，为奴为婢。征儿与姑提过你这个姐姐，你不是已做了靖远侯的妾室吗？你既是靖远侯的妾室，竟敢说要侍奉姑，你是想让姑落个夺臣妻室的恶名吗？来人，把她拿下，送回靖远侯府，让靖远侯好好管教他的妾室。传姑口谕，靖远侯治家不严，纵容妾室冒犯皇家天威，罚俸1年。妹妹救我！求太子殿下饶了我吧！我只舍不得妹妹，想与妹妹一同侍奉太子而已啊！姐姐真是丢尽了沈家的脸。太子陪我回门，你竟做出这样不要脸的事，若传出去，沈家族中的姐妹还要不要做人？父亲日后也该和母亲说说，少和姐姐来往，免得旁人说靖远侯一个妾室恃宠而骄，都是沈家纵出来的。贱人，你居然敢做出这样不要脸的事！拦太子的驾，要入东宫侍奉。你不要脸，靖远侯府还要脸，你让满京城怎么看我们萧家？罚俸1年，侯爷为官多年，从未受过这样的羞辱。你倒好，一日之间全给招来了。婴儿，我本以为你只是任性，没想到你竟荒唐至此。既然你不愿做我的妾室，那我便给你一纸休书。你自回家去吧。阿爷，婴儿知错了，婴儿再也不敢了。你不能赶婴儿走，我腹中只怕已有了你的骨肉。你不能休我，荒唐！你进门才3日，哪来的身孕？阿爷，你知道的，你我早有肌肤之亲。我如今腹中只怕已有了你的骨肉，你不能休我，你不能。侯爷，太子刚说你管家不严，若再传出妾室进门便珠胎暗成，言官必定弹劾你宠妾灭妻，到那时可就不只是罚俸了。
这是后宅之事，交给臣妾处置。侯爷不必沾手。阿爷，嬷嬷，端碗落子汤来。侯府绝不能容庶子先于嫡子出生，落人口舌。毒妇，你敢！我怀的是侯府的嫡长孙。阿爷，你骗得我好苦啊！那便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民女沈因儿状告靖远侯萧燕买通宫中内侍，擅改选秀名单，罪犯欺君。萧燕将民女的名字从选秀名单中换成了妹妹沈明征，逼她顶替入宫。此事有宫中趁势可证，有名乐存档可查。靖远侯萧燕胆敢买通宫中内侍，擅改选秀名单，欺君罔上，罪不可恕。即日处夺爵位，发配边关，永不得赦。侯府女眷充作官奴，钦此。擅改选秀名册，这可是欺君之罪，只记夺爵位已是天恩摇号了。那沈银儿自己就是告状之人，结果也充了官奴，真是玉石俱焚，得不偿失啊！明正，你姐姐被充作官奴了，她是你亲姐姐呀，你去求求太子殿下，饶了她吧。这是沈因儿自己的选择，也是她自己求萧燕做下的事，既做了，自然要承担后果。可她是沈家的女儿，是你血脉相连的姐姐啊！若做错事不用受惩罚，这世间哪里还有对错可言？本宫罚了，母亲，请回吧。那不是沈家的马车吗？听说沈大人被降了职，发配到偏远小县去了。好好的京官被一个女儿拖累成这样，那沈婴儿告倒了靖远侯，也把自个儿亲爹的乌纱帽给告没了。他自己也充了官奴，图什么呢？倒是那位太子妃，如今在东宫安享尊荣，同是沈家女儿，一个天上一个地下。恭喜太子殿下，恭喜太子妃！太子妃已有3个月身孕，且是双胎脉象，极为有利。双胎？那太子妃的身子可吃得消，要注意些什么？恭喜太子殿下，恭喜太子妃娘娘。双胎，咱们太子妃真是好福气，这可是东宫头一件大喜事。你没瞧见太子殿下方才那模样？太子殿下何时那样失态过？启禀太子太子妃，边关传来消息，靖远侯萧燕在流放途中染了重病，不治身亡，其妻妾亦相继死在了流放路上。日后这些消息不必告诉太子妃，她要安心养胎。知道了，下去吧。征儿，待你生下孩儿，姑带你去江南，趁父皇还在位，姑想带着你与孩子多走走，多看看。日后只怕就要辛苦征儿与姑一同守在这皇城中了。妾身愿意陪着殿下，无论在哪里，只要一家人永远在一起，妾便心愿足矣。江南细雨朦胧，果真是如画美景。再好的景致，也不及我的生儿。
皇天在上，百官为政，皇后审视，端敬贤明，母仪天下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！沈明哲，皇后娘娘当真是好福气。陛下方刚才在殿上一直牵着她的手，眼都没从她身上挪爱过。我听说当年太子殿下娶她时，连三皇子都派去代行聘礼了，从那时起就是独一份的恩宠。从太子妃到皇后，一路都是陛下捧在手心里过来的。当年她还只是沈家庶女时，谁能想到有今日？所以说啊，命这东西说不准的。今日在殿上站了那么久，腰可还受得住？臣妾不累，倒是陛下从早朝站到册封里，腿不酸吗？征儿，朕答应你的事，总算一件都没有食言。陛下答应臣妾的事，从来都没有食言过。那两个小家伙又闹上了。走，去看看。前尘种种，譬如昨日死，而今往后，只愿朝朝暮暮，岁岁年年，与所爱之人共此江山。